黑洞洞子，这哪儿的现在这个样子啊？往前推，往前推，对，往前推。我想雨天气变了，我他妈的这个。哎呦，我是第一次看见这个东西啊！你这用啊是啥呀？不是用吧？用的话就这样。他们见过这个情况，我还是想开的。这个，大了，现在撑不下了这个里面，我。电池开了。